林语堂曾说过一句话，对群众演讲必须像女孩子穿的迷你裙一样愈短愈好，意在强调一个好的演讲应该简单扼要。听到这句话，是不是很多人觉得不妥呢？本影片由女神科网赞助播出。纵观时尚历史，迷你裙作为时尚单品，其实是女性表达个性和自信的一种方式，而且它还掀起了一场腥风血雨。迷你裙的兴起可以追溯到20世纪60年代，这个时期是社会变革和文化创新的重要时刻。1960年代，英国伦敦成为时尚的中心，年轻设计师玛丽关是迷你裙的主要推动者之一。她在自己的精品店中推出了迷你裙，这种短至大腿中部的裙子迅速成为年轻女性的最爱。玛丽关的设计反映了当时年轻一代对于自由和个性的追求，他认为迷你裙象征一种新形态，无拘无束的生活方式。除了玛丽关，法国的设计师安德烈·库雷热也对迷你裙的普及做出了贡献。安德烈在60年代的时装秀中展示了他的迷你裙设计，这些设计受到了现代主义和太空时代的启发，线条简洁，剪裁大胆，完美契合了60年代的时尚潮流。迷你裙打破了传统的性别规范和服装约束，成为女性解放运动的象征。继1947年法国的迪奥推出 New Look 挑战裙子的长度之后，60年代位在最保守的英国设计师玛丽关也勇敢挑战尺度的极限，直接从及膝的裙长将裙子拉到更短，到膝盖以上。当时及膝的 New Look 已经被视为裸露服饰，甚至被英国皇室禁止，所以可想而知，迷你裙横空出世，对保守的人来说可说是恐怖到了极点。无论欧美还是台湾，迷你裙刚开始都遭到强烈的批评，当时学校会处罚穿迷你裙的学生，认为是奇装异服。同时在欧美也有针对迷你裙的示威活动，可说是冲突不断。回到林语堂先生的言论，在当时的时代氛围下，林语堂的本意并非物化女性，而是认为迷你裙是一个新潮自由的象征，同时表达了女性喜欢穿，男性也爱看，是一个双赢。但这句话在后来居然被有心人士加了一句，最好没穿，使一些女性朋友感到不适。这样的比喻不仅对女性的形象存在物化和性别刻板印象，在当今的社会氛围中，女性的穿着选择依然会与所谓的贞洁观相联系，因此这番言论在现今来看既不适当也非常低俗，反映了不尊重女性和对性别意识的薄弱。所以到底从什么时候开始穿着迷你裙，会从一个展示自我的形象变成了一个男性凝视的存在呢？根据一些推论，媒体和消费文化的影响，使迷你裙逐渐被赋予了不同的含义。女性的穿着被广告、电影和流行文化所塑造，成为吸引男性目光的工具，迷你裙因此从女性自主的象征慢慢演变成了迎合男性视觉和欲望的对象。在现今自由的社会，时尚其实也渐渐跳脱了性别的框架，并非只有女性会穿裙子，就连男性也有人开始会穿上。一些刻板印象中是女性时尚的单品，也有男性不让女性专美于前，展现自己的身材体态，大家都展现了自己的自主样态，不止双赢也多赢。现在戈蒂斯精品的卖场中也有几件迷你裙，还有搭配的外套让你穿上霸气外露，展现自信。戈蒂斯虾皮卖场欢迎来逛逛，也别忘了支持我们的实体店面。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点击按赞并分享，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